当一个47岁的台湾女演员在2023年末凭借一部剧集成功翻红时，你会是什么心情？难道岁月真的可以倒流？我们都还有机会重头再来。面对林心如的蝶变，你是否也在反思自己的人生处境？2023年11月6日是林心如的父亲林父的生日。这一天，林心如特意为父亲准备了盛大的生日宴会。她从台湾聘请了知名乐队前来献唱，还定制了精美的生日蛋糕。宴会当天，林父难得一身正装现身，并高高兴兴地跟着音乐节奏挥舞起舞。平日里严肃稳重的他，难得如此配合女儿高起来，让林心如万万没有想到。那一刻，林心如感受到了家人对自己未来新生涅槃的支持和祝福，她决心在事业上再次突破，实现自我超越。林父笑容里透露出的自豪和鼓励成为林心如重要的精神动力，这也让在场的宾客颇为惊奇，纷纷拍照留念，并在社交网络上热烈讨论传播。有网友感慨地说，林心如有这样全力支持不扫兴的父母，简直比中彩票还难得。确实，相比很多父母总是严苛刁难、较真吹毛求疵的教育方式，林家父母对林心如一直都是无条件支持。尤其这次林父难得的开心配合，更让林心如感受到了家人对她重新出发的鼓励支持，这无疑成为她事业新生的重要助力。从这个分析，我们也可以深刻认识到家庭支持和信任对个人发展的推动作用。没有家人的理解信任，我们也许很难有足够的勇气和信心去追求更高远的目标。所以，去获得家人的信任支持，也是我们在成长道路上需要努力做好的一件事。在林父生日之后不久，时隔多年未在内地露面的林心如突然现身内地综艺节目《我们的美好生活》。其中一期节目中，林心如与前辈苏有朋再次同框，引发众多观众的集体回忆杀。二人在镜头前谈笑风生，气氛和睦温馨。林心如神情放松，丝毫不见往日的棱角，她再次找回了当年《还珠格格》的纯真烂漫。节目组还特意放出他们在年轻时合作的剧照，与现在的样子形成强烈对比。当年林心如凭借《还珠格格》一炮走红，和苏有朋在《情深深雨蒙蒙》中有过多场感人至深的对手戏。20年过去，他们都已不是当年的青涩少男少女，但感情还是如故。在镜头前，两人你侬我侬，互开玩笑，将现场气氛推向高潮。在一片笑声中，主持人特意提示林心如，这么多年一晃而过，心态有变化吗？只见林心如神情开朗，眉飞色舞，我已经学会珍惜和感恩生活里出现的每个人。简单的一句话，道出了他重新出发的决心。林心如这次在内地综艺节目的现身，让他久违地回到大众视野。众多观众纷纷在评论区表示，林心如还是那个开朗乐观、令人倾心的林心如，从容不迫，魅力依旧。她或许正在经历人生的又一次蜕变，我们也期待着她能带来更多的惊喜。如果说林心如在综艺节目上的露面是一次热身，那么她接下来的作为则直接点燃了2023年末的台湾娱乐圈。这一年，已经步入中年的林心如选择让自己转型，从演员成功蜕变为制片人。在这一年年底，林心如投资拍摄并署名制片的台剧《有生之年》首播。这部以中年危机男和他的家人为主线的剧集播出后，立即在台湾掀起热潮，评分高达8.9分，成为台湾有史以来口碑最高的自制剧集。观众对其细腻入微的刻画推崇备至，有网友直言愿意每年出资让林心如制作100部这样的作品。的确，从选材到角色，从细节处理到情节安排，《有生之年》无疑是林心如制片人身份的巅峰之作。它让人看到林心如已经完全掌握了制片这个身份，并在其中大放异彩。曾几何时，林心如还在演些俗套的偶像剧，死扮少女心疯狂收割流量。如今47岁的她选择回归本心，她的镜头终于转向了那些普通人，那些在我们身边生活的小人物。也正是在关注他人的过程中，她找到了自己艺术人生的新高度，自己也从娱乐圈流量女神
成功升华为向内挖掘人生真谛的林制片。至此，47岁的林心如完成了从演员到制片人的华丽转身，她重新找到自己的定位，开启了事业的新生。然而，在林心如成功转型的同时，她过去那些负面新闻也随之被翻出，坏种瞧不起大陆，口无遮拦，这些标签似乎牢牢粘在了她身上。我们不妨从林心如在校期间的所作所为说起。她曾公开表示，自己在上学的时候十分顽皮，经常偷吃同学的食物，收到告白后会把情书直接贴出公告羞辱对方，甚至因为不喜欢上课就把老师关在门外，然后诬陷老师旷工。可以说，当时的林心如几乎具备了小恶魔的全部特质。她调皮捣蛋的背后，或许是渴望通过恶作剧吸引大人的关注，但很不幸，她的行为不仅没有令她有归属感，反而导致了同学变得自闭和老师被迫离职。不过，对于年少轻狂的恶作剧，我们也许还可以原谅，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只是这样的过错也给林心如日后在演艺圈的发展埋下隐患，成为媒体抹黑攻击她的把柄。可林心如长大后的所作所为似乎更让人难以忍受。在她凭借《还珠格格》一举成名后，林心如明显对来自内地的粉丝并不上心。有次，林心如应邀在内地城市举办粉丝见面会，定好的时间是下午3点。然而，让粉丝们万万没有想到的是，林心如因为天冷的理由推迟了2个小时才现身。等了许久的粉丝们不仅心灰意冷，还有人出现低血糖晕倒的情况。林心如这种明显的坑蒙拐骗和瞧不起大陆人的行径，在当时引发了延绵不绝的责难。很多网友直言，一个艺人如果连最起码的职业道德都没有，是不配得到粉丝的等待和喜爱的。此外，林心如在拍摄剧集时也明显对来自大陆的男演员不感冒。她公开表示，和内地演员对吻戏没感觉，一听是日本演员就马上同意。可见她明显有瞧不起大陆人的嫌疑，这更使她在内地的人气跌入冰点。如果说前两项还仅仅停留在行为层面，那么这第三点则直接体现在林心如的言语上了。作为公众人物，他却异常口无遮拦。参加节目时，林心如公开讨论日本艺人的私生活，揣测人家孩子亲生与否。他还表达了自己想当偶像艺人的备胎的想法。种种迷惑行为让他在当时风评被害。其实，我们每个人都或多或少有过口不择言的时候，但公众人物的每一句话都会被放大检视。在这个娱乐八卦充斥网络的时代，这更是无处可挡。林心如的这些失言无疑也成为了她演艺生涯低谷的导火索。身处演艺圈这艘万众瞩目的大船，想要不被批判就很难。林心如这么多年浮沉也并非一帆风顺，但是当她在47岁这艾蒂娜交出最好的答卷时，我们看到的依然是那个努力向上的心如。她的故事也在告诉我们，成功需要付出，回报则源自坚持。也许人生没有不可能翻盘的局面，我们都还来得及重启，还有机会找回自己。在新的一年到来之时，愿你我都能从林心如这里找到力量，敢于直面自己，追寻心之所向。